照目前的这个法规呢，幼稚园2岁以上无到3岁这个班级，8个囡仔就要有一个教保员。嘉义县政府宣布，对113学年度开始，2岁以上无到3岁这个师生比例，要对本地1:8改做是1:5，一个大人顾5个囡仔，希望会当减少老师的负担，提升教育品质。 2岁以上也未3岁细汉囡仔，身体筋膜、语言学习拢长力发展。为了提升幼囡的教育品质，嘉义县政府创全国大省，宣布为113学年度开始，2岁以上也未满3岁幼教班的师生比例，为原本的1个顾8降低到1个顾5。因为学生很多，孩子很多，然后每一个孩子都需要去关怀、去照顾，或者是给他一些任务，去派任务。那教保员其实是没有时间做自己的事情，甚至连去上厕所都没有时间。对老师甲对囡仔来讲拢较好，是因为老师会使较关注伫囡仔的身躯决定，会使较了解因需要啥，啊，佮会使了解因即马欠啥物，啊，需要教因啥物，讲话嘛使甲因讲较济。 降低师生比的政策，互嘉义县的公立体育中心甲准公局体育中心，为113学年度开始，上无搁要增加要20万名教保人员。教育处强调，经费嘛是县政府来出。有学校表示，增加教保人员，老师就会当有机会提早发现囡仔的需求，准讲发现囡仔发展较慢，早发现就会当较早治疗。一个老师的一个经费，我们大概估算起来，安尼算起来拢总差不多爱1300多万。更多的老师。 照顾到孩子，可以得到更多的照顾。那孩子的发展，他的问题也可以早点发现，也早点我们可以给予矫治。嘉义县表示，师生比为113学年降低比例了后，一班会增加1个教保员，按照比例嘛会当搁加收2个细汉囡仔。教育处表示，全嘉义县公立甲准公共化的托育单位，算会当搁加收100外个囡仔。若增加公立的名额，也会当提升教育品质，创造双赢的局面。记者林慧婷，嘉义报道。